这个小溪看着非常清澈啊，洗把脸去。这个地方是个洗澡的好地方呀，很深的一个池子。现在瀑布流下来，这个地方水深估计有3-4米深，甚至不止，水都发绿了。整个山体全部是石头，它这个小溪在这个石头上冲刷出一条河道来，一路往上走，像这样的小池子好多呀，得有20几个，每一个小池子都是清澈的水，用来泡澡简直是太完美了。哦，这个小瀑布上面又是一个水潭。哇，这个山谷里面看着还是挺深的，应该往里面走还得走好几公里。这个水藻真的是绿得发亮。行吧，不往里面走了，里面这个路是越来越难走了。现在该下山了。上山容易下山难呀！哇，这个路，这个地方真的是一个玩水的圣地，很干净。哇，这怎么下去啊？上面全是青苔呀，特别滑。哎呦呦，从这下吧。哎呦呦，我去！呜呼！哈哈。哦，鞋子都湿了。果然这种地方下山还是得慢慢走，一步一步稳住。呼！下山的路确实是不好走啊！天哪，我自行车还在下面放着呢，谁别把我自行车给我骑走了，那我就哭了呀！嘿，这地方真的是干净好玩又凉快。还没有人，嘟嘟嘟嘟嘟嘟，还好，我的自行车还在。玩的差不多了，出发吃早饭去。刚才那个瀑布真的是个风水宝地啊，玩水太适合了。可惜这会儿时间太早了，这会儿只有11点，我中午饭还没吃呢。要是中午12点到3点钟最热的时候，能在半路上碰到这样一个风水宝地，哇，那简直就是骑行者的完美天堂，又能乘凉，又能洗澡，还能玩水。那个瀑布就在这个794县道，距离莲
湖镇有10公里。莲湖镇是彭水县东北角最后一个镇了。过了莲湖镇，再往北走就进入石柱县了。2边的玉米地里，玉米都成熟了。路两边人家门口晒的金黄的玉米，金黄，闪闪发光。休息片刻。这边这个江呢，就是后江河，也就是玉江的上游。这个玉江古称彭水，在明代以后改名了，叫玉江，忧郁的江。不过这名也挺好听的。这个江在那个玉山镇，到那儿之后就叫玉江了。在这个玉山镇之前，这一对儿都叫后江河。啊，找个饭馆吃饭去，好热呀！中午12点37分，吃饱喝足，接着出发。刚刚离开莲湖镇4公里，太热了。这秋老虎比夏天还要恐怖啊！在阴凉处休息休息，喝个饮料。我第一次见这个饮料哎，三清坊，银耳风味的，尝一尝。哇，这个非常好喝哎！有一点凉茶的味道。相当好喝。现在离开莲湖镇已经4公里多了，海拔600多。再往前骑个4公里就过隧道了，有个1.5公里长的隧道。过了隧道有条河，可以在小河那儿洗把脸。乘个凉，再洗洗衣服。莲湖隧道，终于到这个隧道了。过了隧道就有河了。这个隧道里面虽然没有灯吧，但是比较短，而且很直，从入口就能看见出口的隧道的光。感觉隧道2个口啊，人们在乘凉，终于出来了。重见光明。这太热了，河边乘个凉。吃个西红柿，补充维生素。每天骑车流汗太多了，像这个无机盐还有维生素，继续补充。这边的河里面，每次来洗脸都能逮到螃蟹。像我们老家那边的河里面，除了小鱼之外，最多的就是吸血的水蛭，没有螃蟹。
只有到了秦岭里面，然后一直再往南走，在河里面才有螃蟹。小螃蟹，嘿。休息到下午3点50了，这会儿相当凉快啊！继续出发。现在海拔是700多米。刚才在那个河里面休息了会儿，洗把脸。我休息那个地方河水还是清的。就在我休息的地方，下面几十米处有一个煤矿的废水处理厂。从那往下，这个河水都变成黄的了，铁锈的那种黄色。哇，这一段的峡谷非常漂亮，让我感觉我回到了秦岭啊！呜呼！下午4点钟，走到了衡水县的3义乡。哇，这个乡看着很小啊，很幽静的一个乡。夕阳斜照，这个乡建在这个峡谷西侧的悬崖一线上。重庆这边的山真的是不好爬，都很陡。你看对面的盘山公路，那个山倾斜度得有60-70度，盘山公路就在半山腰上，基本上都是挂壁公路。一个右转弯来到了向阳之地。欢迎进入石柱。呜呼！万岩隧道，这就算正式的进入石柱县的境内了。从隧道里面吹过来一阵凉风，这个隧道不但超级凉快，而且特别安静，因为它只是一个省道的一个隧道，车辆特别少，里面很干净，左右两侧它留了很多个大的通风洞，就出来了。进入石柱县境内。呜呼！
这条河是朴子河，是玉江的上游的一条支流。哇，这个河水非常清澈呀！找饭馆去，先吃个西瓜。奶黄芝麻豆沙包，大肉包、菜包，还有灌汤包。吃在人，命在天，灯舞堂堂转眼间。微欣赏，千叶风声无边。洋芋片儿。沿着河逆流而上，往前走一走，看一看河边有没有合适搭帐篷的地方。这个地方搭帐篷比较合适啊。下去看一看。晚上7点钟，帐篷搭好了。这个地方就在离河边，这块水泥地。不过这个地还好，这个地比河面要高出个两三米呢，还是挺安全的。